馬里奧為情人接住到去當，為着摘星火山一個闖。看我倆比這樣忙，打得天也光，但電視機不懂講晚安。你要分手，我要激鬥，獻給你最美滿的以後。可惜我資質不夠，還未拼命已失手。你要分手，我會補救，至少你會讚嘆我肯出醜。也許我終有日會住進萬尺天堂，再來跟他激鬥。